大家好，这两件是网友寄过来加工的。这两件的话，它的材料是弱钢，是比较硬的。我们来量一下它的这个长宽高是多少。它这个厚度是30，这个宽度是60，还有它这个长度83，它都是有余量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怎样进行一个加工。产品加工好，的话就是这个形状了。首先我们拿到这一个产品，我们要测量它的外形尺寸是多少。外径尺寸我们选择这里应用模块，有一个注塑模，我们点击它。注塑模里面有一个批料尺寸的工具，我们点击。这个工具的话，就可以一键查询这一个产品的外形、长宽高是多少。我们选择它，选完之后，它这里就出现了一个批料的尺寸，在这里。这个批料尺寸，我们刚才量了产品都是有余量的。它这个厚度，我们刚才量是30，现在它做好是25。它这个宽度是60，量出来是60，做好是52.5，都是有余量的。这个长度也是有余量的，测量出来是83，加工好的话是77，都是有余量的。测量完有余量，我们就进行一个编程程序，在加工环境里面。我这里的话，我分为2道工序进行一个加工的。我们的坐标一开始加工就是坐标就设在这里，这边是单边碰数。花也是单边碰数，然后这个exe值的话，就把它设在加工好的这个最高的这个面。我看这个十字光标这里，它这里这一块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压在这个虎钳夹板这里面。我们首先用17的飞刀，先把这个顶部这里，我们进行一个开出1刀，开出2、3刀，然后再精洗1刀，就这样精洗1刀。精洗完，我们就用这一个2D 斜插，就把这一个外形，就是这个产品的外形，我们先开出。这样开出完，然后再用17的飞刀把这里也进行一个开出，这里开出，把出全部开完，我们就进行一个精洗。精洗我是用8的洗刀，先把这里先精洗1刀。然后这边也要精洗1刀，它这里是有公差的，我这里给了一个半径补偿，到时候在机床那里进行一个调。然后它这个圆也是，这里也精洗1刀。精洗完，我们就这个孔打点，打完点就钻孔，这一个是 M6 的牙，我们就钻孔。钻完孔，我们就用16的洗刀，就把外形我们要精洗1刀。外形精洗好之后呢，我们就用这种梯形的
梯形的这种2的这种洗刀梯形刀，我们要把这里就是这里要开出惊喜，就把这里进行一个开出惊喜。这个上面这里也要惊喜一刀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实体仿真出来的效果是怎么样的。选择这个，我们刀轨就确定。我们用 3D 动态进行仿真。仿真之前的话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一个进行一个隐藏，把这个实体先把它隐藏。隐藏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播放。仿真出来的效果。仿真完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第2道工序。第2道工序的话，我是分为2步加工的。这第一步，的话，先开出，把这里先开出。为什么要先开出先？由于我们在反面夹的时候，它这个位置是毛坯的，毛坯的话我们对不到这个面，就是说这个加工好的面我们对不上。对不上的话，我们只能说大概先对着它先，所以我们这里先进行一个开出。这个开出的话，我留余量还是蛮多的，就是这个侧面我是留2毫米的，我怕到时候洗的时候这里会洗到这里。然后就这个底面余量也留的蛮多的，留了50个丝。先这样先开出，开完出之后，我们开完出这个形状出来了，我们再拿分钟棒来碰单边 ，Y 碰单边 ，X 碰单边。碰完之后，我们再用16的飞刀，然后就把这里先也是半斤这样，把这里先洗一刀。然后再把这个底面，我们也先半斤来洗一刀，洗完就用8的洗刀，就把这里精洗。8的洗刀先把这里先洗一刀，然后再把这个平面也精洗一刀。这个底这里我们也精洗一刀，精洗完就在这个位置打个点。然后就这里要倒角，我们用2D 倒角把这里倒角，倒完角就是要在这里刻字，
就在这个位置，我们进行一个刻字。刻完字，然后这个产品就做完了。我们仿真来看一下，选择这个文件夹这里，然后我们导轨，确定，也是 3D 动态。我们也可以先把这一个，我们把它隐藏起来先，然后就运行它。这就是仿真出来的一个效果，这是第2道工序的，就是这样加工。就是说，第1道工序跟第2道工序做完，我们就把程序后处理出来。我们先把第1道工序这里选择这个主的文件夹，我们就后处理，后处理出来，这里就1-1。这个也后处理出来，这个是1-2，然后到这里后处理1-3，我们把程序后处理出来之后呢，我们把它传到机床里面去。我们打开这一个网线传输软件。这里重新连接，连接完之后，我们就把这3个，我们把它全部拖到这边来，就确定。把它传过去之后呢，我们就在机床那边进行一个操作。